就是你，是不是？讲的黄色笑话我都觉得可以接受，对女生其实很温柔，感觉很顾虑女生的感受。现在马上进入配对环节，完全看不到五官，好可怕哦！我们以前有遇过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我们今天第一次见。真的假的？到底是谁啊？真的听不出来声音哎。多文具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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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哎呀，打开了。他不回应，完全没有回应，尴尬，好玩哦。有吗？又冰又硬。哦，那个眼神好可怕。谁缺谁压？我压。你好会吹哦。我臭美容你啊！我连这种话聊哟。这到底是不是真的？这个太画面，这互动太好笑。你摸摸看你的头发吗？啊，请摸。这什么关怀之家吗？请摸，请摸。那我想要你这个跳舞。跳舞？对，跳舞。你要站起来跳。那你可以给我个 beats 吗 ？Beat OK 好。When the night, when the night。不是大吃动吃大，动吃大，这个很慢，不是个好，又有节奏感，节奏好，没问题。回家啊那一朵啊嘛一朵丢，哎呦捧干来，跳不起来，他很尴尬。哇，这一浪下来，我会选二号哎。哎呦，哎，弹吐起来很自然哎，蓝精灵，小林志玲，对他弹吐起来很 natural， 很健谈的感觉啊，大方。是你叫人家跳舞的那位吗？对，他最后在跳舞，精彩，好精彩。哎，他配合度很高哎，扛来都可以跳，还要跳。我喜欢这种哎，一些无厘头要求，然后对方会答应，我觉得很可爱。OK， 对，来孙生，继续所以来，哇，孙生，已经选择了二号小林志玲，二号小林志玲有没有选择你？请闭上你的双眼。来哟来哟，到底好，雷厉声简的们，一起来欢迎二号小林志玲。Let's go。小赖，孙琛有不祥的预兆吗？你们觉得呢？我是觉得你要有心理准备了，准备了，因为真的很漂亮。准备要看到，因为这孙琛什么风浪没见过，准备要看到你的女主角了。好的，三、二、一，张开眼睛。哇，好像那个甄婉婷哦。怎么会讲？哎，怎么会打气？会不会讲话？会不会讲话？会不会讲话？王琦嘛，都行，对，很漂亮。是对话，对话，对了，可以对话，对。哇，你好，紧张，紧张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笑起来很好看。哎，谢谢。很漂亮啊。哎，你他的眼神真的有在端详，比我想象中的高。哦，站起来。因为他有穿身高垫。我没有。有，没有哎，没有。有了嘛？就有哦。哎，这鞋太高了吧？这个 OK 了，这本来就有垫 ，OK 的哈。好感动哦。天哪！对啊，哎，现在是等一下选择正确，我们帮大家科普一下。上次在这个场面，他睁开眼睛是冰冰姐，欢迎山口百惠出场。哦哦对，所以现在他有望女之交啊，没关系，你们聊，你们点。好感动，你什么星座的？其实我有说谎哎。哇，你说什么谎？我说谎就是我那时候说我是牡羊座，但是我是巨蟹。巨蟹很好啊。还有，对，但是还有一个更大的谎，我希望你可以承受住。什么谎？你说。我那时候说我是27岁。啊。但是实际上。几岁？要加10岁。看不出来，没关系。37啊，那保养很好。37啊，真的保养很好，看不出来。真的假的？不会，今天公布了。对他们
很不好意思，我觉得对他们很抱歉。不会不会啦，因为他们全部，因为每一个人我都跟他们说我27岁。初次相见，我何必对你坦然相对呀？对呀，对呀，可以吗？这样是可以的吗？当然可以啊，年龄可以这样讲，那为什么星座要说谎？其实里面就是有可能见过我的人，然后我就想说防一下。那可以一起看啊，防得好，怎么不看不到？真的看不到，防守防守，很猛哎，完全我冻龄美魔女哦。你知道他们本来猜我是什么秀慧姐，然后那个不是因为我听高跟鞋声音有点老气，对对对，而且很重，就是因为这样子，对对对，秀慧姐戏啊，秀慧姐来，所以我今天特别穿运动鞋，所以我今天特别穿运动鞋，你看有观察，耳朵有打开，现在重要时刻已经来临，你心中选择的我们的小林志玲，对，小林志玲心中也有她心仪的对象，对，不是当中。完全看不到，凭感觉的状态底下，他选择的人就是来了吗？一、二、三，哎，就是你，是不是？好感动，真的假的？怎么有点想飞啊？对，真的，我有点想哭啊！好感动哦，哦，我有鸡皮疙瘩，很惊讶，你很惊讶吗？就觉得很感动，恭喜孙生啊！恭喜，他好啊。真的很走心，跟我玩笑来来来，有是不是惊喜配对成功？你们可以有一个互动的小游戏哦，来哦，选一个棕色好了。好 ，OK。市长，不管你选什么颜色，内容都是一样。没有了，不一样了，没有不一样。有设计，有设计。来，一二三，我站在名为爱情的背上，来，请互动。来，恭喜两位！这里有一个瑜伽垫，那棒式棒式会不会？棒式棒撑着手撑着，核心用力，核心用力，对棒，对对对，躺上去之后，我们这边有气球，放在你身上，他拿着也可以坐上去，哇，坐棒棒式，对，就是棒式，是好幸福，没办法，棒式科嘛，棒，然后你就试试，是是是是，好，两位请准备，来来来来来，来，男生还要再。加油加油！哎，我把你坐垮怎么办？要注意哦，核心用力哦。check 个半脑，所以你要小心一点哦，你要小心。他扛得住，我很怕他受伤哎。所以要好，开始一、二。哦！哎呦！哎，孙成没有感觉如何？有点感觉啊，有点痛，而且他会慢慢加，我撑得下去。还要继续啊？三颗三颗，给他棒棒，他撑得住，我有点惊讶。哎呀，他的先生好棒棒。哎，一、二。哦，可以吗？可以，来这我没问题。OK， 我觉得他手在抖嘞，在干嘛啦？在干嘛？不是这个，因为你不能聊太久，对 ，OK， 因为做棒式会累，坐这边一直撑着很累啊，对，撑着很累，没错。一、二、三，啊，夹住了，别让我往下掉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宪哥，你刚刚插得很准，奇怪啊，很奇怪啊，宪哥，很好啦。是宪哥刚那一下，我是出在两位最有感觉的，哎，留一些 ending 的话，比如未来要不要当朋友联系啊，或者什么的，聊聊天，对啊，可以可以，当然好啊，我最喜欢这种就是外在年轻，可是她有些历练的女生，可以教你一些事情的女人，对，有故事的女生，因为我喜欢听别人说故事，哦，真的吗？对，哎呦。彼此分享故事，能讲一个比较你印象深刻的小故事吗？个人，你说对他吗？对啊，难道对我？哦，不是，他本人的感觉跟我在网络上、电视上看到差很多，就是他对女生其实很温柔，讲话方面，然后感觉很顾虑女生的感受。就让人家感觉相处起来很舒服，舒服。而且重点是哦，他讲的那种黄色笑话，那都你都女生都不会觉得很讨厌哦，对，点到为止。像鲶鱼哥讲的，你就会觉得女生有点吓到，吓到鬼。他就是侵略性很强的那种，往那边去。但是孙生讲的黄色笑话，我都觉得可以接受。哎，讲一个，对，好感动，可爱的，可爱的。哪一个动物最就是最好色最？淫秽，你在问我吗？对，哪个动物最色？色，我知道，鲶鱼。哦，那算是成立。
陈立错，鲶鱼以外就是美洲狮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美洲狮。哦，这个你侵略性还有心的，可以吧？啊，这个有新的不错。好，那我们未来就期待你们的当好朋友。好，加油了，谢谢，来来来来，好，有，恭喜大家，谢谢。饼干、鲶鱼、撞菜，个人。